曾经是 TVB 五大花旦之一的钟嘉欣，自从2015年嫁给圈外脊医老公之后，就回到加拿大定居。婚后她生了两个女一个仔，为专心照顾小朋友家庭，一度淡出娱乐圈。2021年曾经短暂复出，应邀回巢拍剧《星空下的人医》，之后又回到加拿大，直至早前突然返港，并且宣布正式全面复出幕前。上个月 Linda 出席公开活动嗰阵表示，今年是自己入行第20年，为此她专程筹备了一首励志新歌，想着送给粉丝，一来是作为纪念，二来期望可以透过歌曲传递正能量，等大家走出黑暗。同时 Linda 还宣布正式全面复出，回归娱乐圈。她坦言其实这几年来一直都牵挂着粉丝，又说不单只希望自己可以成为仔女的榜样、人生导师，更加立志要成为第二个阿姐汪明荃，希望可以好像阿姐那样透过演艺事业向社会传递正能量，一直陪伴观众成长。至于复出之后有什么工作计划，钟嘉欣就说整个先回归做什么都得，无论拍戏、舞台剧、主持，可见她雄心勃勃，誓要重返幕前再攀事业高峰。拍戏方面，钟嘉欣暂时未有安排，而复出的第一炮就是要在广州举行演唱会，实行以歌会友。今次是 Linda 相隔10年再开 show， 再次重返舞台，难免会紧张又兴奋，所以她提前几日已经抵达广州场馆，连日来都在积极为演唱会进行彩排。今日正正是 Linda 的开 show 日，她在社交平台发文同拍片分享心情，还再次多谢一众粉丝买飞捧场支持，令她非常感恩。她感性表示，人生可以做到自己喜欢的事是很难得，不应该因为结了婚、生了小朋友而不继续去做自己喜欢做的事，还感恩这么多年来观众粉丝一直对她不离不弃支持她。不过 Linda 预告今次老公和仔女都不会来广州捧场看 show， 事关不想他们旅行后飞回加拿大又要经历时差，但她都是期待下次再开 show 的时候可以等家人见到自己劲爆全程的精彩演出。预祝 Linda 演出一切顺利， Good show 啊！